人会没有足够金钱的唯一原因是他们的思想阻碍金钱朝他们而来。一切负面的思想、感觉或者情绪都是在阻碍好事的到来，包括金钱。并不是宇宙要让你和金钱无缘，因为你所需要的金钱这一刻就存在于无形中。如果你现在有所不足，那是因为你用自己的思想阻挡了金钱之流流向你。你必须在思想的天平上从缺钱那一端倾向财富有余那一端。多抱住丰足而非欠缺的思想，你就加重了财富有余的砝码。当你需要钱的时候，是你内心强烈的一种感觉，所以基于吸引力法则，你必然会继续吸引需要钱这件事。有关金钱，我可以藉由自己的经验讲几句说话。因为就在我发现这个秘密之前，我的会计师告诉我，那一年我公司遭逢巨大的损失，三个月内公司就会倒闭。辛苦奋斗了十年，公司就要在我的手里面结束。由于我需要更多的资金来挽回公司，事情就变得越来越糟糕，几乎没有任何出路了。然后我发现了这个秘密，我生活中的一切全部改变了，包括公司的营运状况。因为我改变了我的想法，当我的会计师还在烦恼专注在那些亏损数字的时候，我就将心思持续专注在富足和一切顺利度。我的每一根神经都知道宇宙将会给我这些东西，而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它给予的方式是我从来没想到的。我亦都有过迟疑的时刻，但是当怀疑出现的时候，我就立即将思想转移到我想要的结果上。我对这些表达感谢，感觉那种喜悦，然后相信。我要透露给你这个秘密中一个不为人知的秘密，要达成你生命中想要的一切，它的捷径就是当下就是快乐的，而且感觉快乐。这个是将金钱和其他你想要的事物带进你生命中最快的方式。专注于将快乐和喜悦的感觉散发到宇宙当中，当你这样做的时候，会将所有可以带给你快乐和喜悦的事物全部都吸引过来。不单单是金钱的富足，还包括你想要的一切。你必须发出信号来带回你想要的事物。在你发出幸福的感觉的时候，幸福会以生命画面和经验将幸福送返俾你。吸引力法则会将你最深层的思想和感觉反映返嚟，成为你的生命。